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9月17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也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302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408天，前线共发生187起战斗。根据乌克兰媒体报道数百名俄罗斯士兵在波克罗夫斯克以北的东部战线被分成两部分包围，俄军指挥部拒绝了他们撤退请求。未来几天可能会出现大量俄军投降，乌军的反攻还威胁要包围面积更大的40平方公里的突出部。乌克兰国防部情报总局在海参崴俄罗斯军事部署地点开展了一项特别行动。根据乌克兰媒体报道此次行动发生在滨海边疆区什奇托瓦村，第15独立近卫海军陆战队第47营驻扎于此。该营曾参与基辅、武赫列达尔、马里乌波尔以及库尔斯克和波克罗夫斯克方向的作战行动。这个155旅就是臭名昭著的这个布查惨案的这个制造者。当地时间周二上午9点，军事单位停车场发生强烈爆炸，随后又发生另一起爆炸。根据俄罗斯消息人士称大批车辆、特种部队人员和直升机抵达现场。什奇托瓦村入口处行政大楼和停车场附近区域已经被包围，部分交通被封锁，执法部门开始检查所有的车辆。官方对爆炸的解释是与燃气设备相关的事件。乌克兰赫尔辛基联合通讯社消息人士向基辅独立报透露，此次行动袭击了驻扎在俄罗斯滨海边疆区的第15近卫海军陆战队第47空降突击营，说明这个乌克兰的国防情报局在俄罗斯的大后方十分活跃。我就想知道这个乌克兰什么时候轰炸或者摧毁俄朝图们江大桥把这个大桥炸掉，至少可以阻止或者延缓朝鲜向俄罗斯的军事援助我觉得乌克兰人应该好好的去研究一下，炸不掉克里米亚大桥，那就把这个俄朝图们江大桥给它炸掉。这个乌克兰的无人机第4次打萨拉托夫炼油厂，这个通过视频显示这个萨拉托夫炼油厂是由俄罗斯的这个防空部队驻扎的，但是遗憾这个俄罗斯的防空部队显然没有起到什么作用。萨拉托夫炼油厂火光冲天熊熊大火在燃烧，并且传出了这个爆炸声。今天咱们讲一讲俄乌战场上这个一支特种部队也就是这个无人机部队，他们之间这种残酷的绞杀。有一位这个美国的应该是海军飞行员退伍的叫肯哈伯，他有幸参与了乌克兰这边一次特别的就是无人机执行任务这个行动，然后他呢就把这个行动做了一个详细的描述发表在这个大西洋月刊上，让我们得知可以一窥俄乌战场上这个无人机间的战争多么的残酷，多么的血腥，多么的残忍。他这个故事是发生在大家还记得吧，就是乌克兰发起这个蛛网行动 2.0 就是把俄罗斯很多这个腹地的一些战略轰炸机机场炸了。他们这个小组的行动就是在第2天在赫尔松这个前线执行的对俄军的作战。我们一起看看他这个文章他是怎么写的，描述的这个他作者的亲身经历。他说，在乌克兰前线作战臂章宛如一种独特的货币，士兵们常用自己的臂章交换其他部队的臂章、徽章，偶尔也会换取酒或香烟。也就是前线的士兵就是收集这种各个部队或者俘虏的或者是敌方部队或者自己部队的这些徽章、臂章纪念章等等，有很多人就喜欢收集这个作者说今年初夏我造访乌克兰，带了一叠我在美国海军飞行员生涯中收集的臂章以及一个背包，准备他拿这个到乌克兰给乌克兰士兵去交换。6月1日，我跟随3名队员出任务，那是俄军入侵以来最激烈的日子之一。我希望亲眼见证他们如何改写无人机战争的规则。那么就当天早些时候这个乌克兰情报部门对俄罗斯境内发起大胆的突袭，就是蛛网 2.0 行动说当晚任务结束后，他说我在乌克兰南部的赫尔松与第34旅的一支无人机小队会合这个无人机小队大家都叫代号没有，所以这个他汇合的地点离交火线也就是无人区的前沿仅数英就是几英里，但是这个地方已经是在俄军的炮火的覆盖之内。但是俄军炮火的威胁还不是那么大，最大的威胁来自于盘旋于空中的 FPV 第一视角无人机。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个一个好几英里或者10几英里的这么一个无人区一个前沿，双方在这个区域交火，然后这个天上密布着各种无人机。那么这个作者跟这个乌克兰的这个小分队约好了是在这个赫尔松的一个车站，在那儿会合。作者说这次任务的
的队长用红色手电筒简要介绍任务，他操着夹杂英语的乌克兰语介绍 A 队成员，他们这个队伍是 A 队，还有一个 B 队啊。这个 A 队成员呢代号，那么队长叫阿达玛，他是这个飞手，负责操控自杀式无人机的。然后代号幽灵的是负责发射和回收可重复使用的侦察无人机，这个幽灵是专门负责侦察无人机的。3A 他呢是负责呢在这个幽灵放飞侦察无人机之后，他负责接手操控，但就是3个人是分工的。那这个队长阿达玛提到的自杀式无人机就是乌克兰对抗俄军 FPV 的利，也是防御战术的核心。这些无人机在各地仓库和家庭车库中生产，每架成本仅数百美元。据保守估计，今年乌克兰将生产超过400万架。他们配备 FPV 摄像头和弹头，飞越无人区，直击俄军控制区域。但作者说他戴上头盔和防弹衣时，队长阿达玛交代任务说，这个整个 A 队要前往 B 队所在的地堡。B 队已经在那里组装自杀式无人机并装载炸药。当这个炸药的保险丝装好以后他说我们会从那里操纵无人机。阿达玛说3A 会用这个侦察无人机来追踪这个队长阿达玛的这个发射的这个杀手无人机。那干什么呢？是确认目标，发现新目标并记录战果。这个你看看队长是负责攻击，这个幽灵是负责侦察，还有这个3A 是负责操控这个侦察机进行现场的视频拍照记录战果。这个阿达玛队长还嘱咐他们说，到了地堡就是他那个车开到地堡那时候，他们要在最短的时间直接进入地堡，不要碰任何装备，不要试图帮忙，立刻进去。为什么呢？说他们的时间就几秒钟，因为这个俄军的无人机说不定在天上已经发现他。从车到地堡的几秒钟极度危险，通往地堡的路程不长，仅数英里，但每前进一步，我们都更渗入俄军 FPV 的威胁范围内。也就是他们这个小队从那个安全区要进入交战区了，无人区。那么他们要趁着夜里坐着这个皮卡车虽然这个路程只有几英里，但是充满着危险。他说我们全速穿越赫尔松，车灯全灭，城市建筑布满弹孔与炮火焦痕，街道坑洼，停车场和游乐场已被杂草吞噬。俄军曾占领此城9个月，直到2022年11月，乌军反攻将其逐至第聂伯河对岸。数月后，俄军炸毁大坝，城区被洪水淹没数周。行程几分钟后，俄军的沙赫德无人机尖叫嗡鸣传入耳中，他们正俯冲向身后的居民区。阿达玛立即命令司机寻找掩护，车辆躲进一片茂密的树丛，城内高射炮随即开火，这个照明弹在夜空中交锁定逼近的无人机。这个小分队出发的路上还碰见俄军的这个沙赫德无人机轰炸这个赫尔松城，被他们也赶上了。然后这个等到沙赫德无人机这一波攻击解除后，我们继续赶往这个地点，就是地堡。卡车在一栋残破的14层大楼前集体，墙体满是弹痕，窗户早已炸碎石瓦砾洒落一地。他说我冲进1楼小房间，队员们在近乎全黑的环境中就基本上因为你晚上不能开灯一开灯俄罗斯的这个无人机更容易发现，所以他们就摸黑然后15秒过程中把整个的装备卸下，然后进入那个阿达玛 3A 和幽灵迅速就位，就是打开笔记本连接天线组装侦察无人机。几分钟后，阿达玛收到了加密信息，声音冷硬说滑停，大概其他们就是滑停。他立即调出高空侦察无人机，红外画面，2艘水上摩托从俄方河岸高速驶过第聂伯河，靠岸后放下2名士兵，随即掉头离开。就是在第聂伯河上面俄军从对岸用2艘这个摩托艇送过来2名俄军士。他说这是俄军特种部队惯用策略，专门针对无人机小组，绕过前线潜入乌军后方，可能是瓦格纳的人。阿达玛说他们什么疯狂的事都干得出来。而就在他们所在地堡的这个街对面是 B 队这个 B 队正准备放飞无人机，幽灵架起这个侦察无人机几秒后，自杀式无人机与侦察无人机同时升空，目标就是刚才刚上岸
岸的那2名俄军士兵，就是他一上岸就被乌军发现了，乌军的侦察然后就是这个时候 A 队啊，他们自己的无人机还没有起飞呢，也就是说是别的队早就发现了，然后把这信息传递给 A 队 ，A 队一看见，然后他们就马上就执行这个绞杀这2名俄军士兵的人。关键说啊，这个作者说啊，他说附近其他乌军小队也纷纷放飞无人机，争抢帐，也就是先谁杀死他的算谁的账。他们活不了多久。阿达玛平静地说，正是像阿达玛这样的无人机部队掀起了现代战争最具深远意义的变革，这并非源自材料科技或武器设计的突破，而是一种全新的作战方式。乌克兰将战争游戏化。什么叫游戏化呢？说为无人机操作员设定积分机制，根据击杀不同目标分配分值，线上平台实时更新积分。哇，这个玩游戏是一样的啊！你每杀一个俄军士兵，你这个飞手得多少分？哎，你要炸了一辆坦克，你又得多少分，对吧？你要炸了一个战略轰炸机，那你又得多少分？这每个目标分值还不一样，就像玩游戏。然后关键是这个线上平台还实时更新积分榜，然后你有这分值干什么呢？分值的作用就大了啊！主要用于激励和炫耀，但也能兑换前线急需的物资。无人机飞手则利用积分兑换作战靴、电热水壶，甚至升级夜视仪。那2名被投放在第聂伯河乌克兰一侧的俄罗斯特种兵根本未察觉他们的生命在此轻如鸿毛。傍晚时分，他们被一架廉价无人机终结。那架无人机由3D 打印零件组成，数小时前刚完工，搭载1公斤的炸药，内填碎金属。就在我身旁架子烟雾弹与咖啡伴侣之间摆着1袋20磅的锈竹的螺栓呢。他说等待钻进明天的战斗。2名俄军特战队员就这么报销了。乌克兰第34旅每放出一架无人机，俄军便回以双倍的回应，那也就是双方有来有往，对吧？你的无人机飞出来炸了，人家马上就发现啊，人家也要放无人机来找你的位置。他说我原计划随阿达玛小队在3小时后撤离，天亮前返回安全地带，但到了第2晚黄昏，我们仍被俄军无人死死压制。也就是说啊，人家已经锁定了啊他们的位置就在这附近，所以人家派更多的无人机在这盯着的。哇，我就想起了那个叫《兵临城下》，大家不知道看没看过这个电影，反映的就是苏德是吧？两国的那个狙击手，实际上跟那个是一模一样的。那现在双方的无人机飞手开始寻找对方，因为你已经暴露了，你从哪儿飞的，人家在找他们。这个作者说啊，第8次爆炸后，我不再技术，又过了10次爆炸，我对冲击波的本能反应逐渐麻木，胸口仍能感到每一次冲击波天花板灰尘落下时，我仍会闭眼，但已学会对俄军未命中的攻击报以冷漠。就是他短短的那个几个小时里面被炸10几，在这片俄乌前线的荒地上，任何移动之物都难以存活，甚至静止之物也可能被移。也就是双方的无人机飞手啊，对任何可疑的东西都不分青红皂白的进行轰炸，这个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就到这种程度啊。所以说这个无人机作战是非常残酷的。他说1小时后啊，我们发现一栋楼顶悬挂的俄罗斯国旗，明显是在挑衅乌克兰无人机操作员。挑衅生效了。阿达玛认为那面旗指一架自杀式无人机，他精准出手，直到国旗被炸瞬间蒸发，我才真正体会到1公斤炸药的威力。也就是这一次啊，炸俄罗斯的国旗恐怕暴露了这个他的位置。他说1小时后，我们紧盯无人机画面，监听其他部队交火。一架盘旋的无人机发现一栋被摧毁的房屋窗内疑似沙袋的拉近镜头，画面显示那是反无人机网，通常意味着有人藏匿在里。阿达玛命令B 组准备一架攻击无人机。几分钟后，他操控无人机冲向目标，试图逼出藏匿者。无人机撞上防护网，随即爆炸，整栋楼震颤。3A 盯着这个就是侦察无人机啊屏幕，用乌克兰语高喊。我从他肩后看见一名俄罗斯士兵从楼后狂奔而说明他们判断是对的啊。通过那个防无人机网，发现那个肯定有人，那个队长立马先炸他一下再说。结果果然有一名俄罗斯士兵从里面跑出来了。接下来4个小时，队伍追踪这名士兵。你看看啊，就像猫捉老鼠。这个士兵一出来之后暴露了嘛，那附近好几个乌克兰无人机小组都在追踪这个俄军士。该名俄军士兵在瓦砾间穿梭寻找掩护，然后作者就不明白，他就问啊，为何不直接再派一架干掉他？结果答案是什么？答案是啊，这些
些乌军啊就想看这名俄军要跑到哪里，也就是他们要追踪这个俄军士兵，把他们带到大本营，所以他们并不急着杀死这名俄军士。阿达玛打最终士兵钻进一栋楼，窗户被沙袋和胶合板遮挡，你看这明显啊是俄军的一个据点，一栋楼里面窗户被那个胶合板还有沙袋，就是那个防无人机网拦着的，掩饰较为隐蔽，地面还有新鲜的车辙，里面还有人。阿达玛判断这个队长呢就在加密通讯中协调一场联合行动，调动林区无人机小组，计划如期展开。这个侦察无人机负责侦察和录像，2架攻击无人机待命，第一架撞上目标建筑，炸开一扇窗户后的沙袋墙。阿达玛操控第2架，等待尘土稍落，忍不住说道：“去他的，我要进去！”无人机刚冲入，建筑仿佛被炸裂，碎片和尘土从每个窗口喷涌，屋顶被掀起树荫，整个房子被炸掉。那这枚无人机恐怕携带的炸弹威力更大。队长阿达玛目不转睛地盯着屏幕，3A 与他击掌庆祝，那是刺激爆炸，什么意思啊？就是发生了这个殉爆，那个房子里面恐怕还有炸弹，就是这个无人机爆炸之后引起了房子其他炸弹的爆炸，所以那屋顶都掀掉了。考虑到爆炸规模，里面可能有弹药被引燃，记上一确认击杀1人，可能还有更多。你看他们就统计了啊，杀掉1名。然后这个作者就问，你怎么知道杀掉1名？他说因为我们把那栋楼的屋顶都炸飞了。阿达玛笑着答道，抬头离开屏幕补充，有时候我们会看到他们死前爬出来。阿达玛转回屏幕，有时候他说啊，夺回被清理的区域后，我们才能看清楚自己的成果。他点燃一支烟，在笔记本电脑表格中记下这次攻击。2小时后，附近一个乌克兰信号情报小组接获俄方无人机画面，并分享给阿达玛，这是俄军无人机飞手看到的画面。他解释，就是乌克兰的情报小组还能搞到从俄军这个视角看战场，结果这个画面还传给这个阿达玛。现在能看吗？我问，那不是我们的位置吗？阿达玛点头，对，就是，也就是他们这个位置已经被俄方的无人机飞手已经盯上了啊，所以说非常危险。他说每次俄军无人机镜头扫过我们所在的楼，寻找生命迹象时，阿达玛、3A 和幽灵便对着监视屏挥手，指向街对面的建筑，笑道：“不是这儿，去打 B 族，他们都是混蛋。”深夜攻击终于停歇。阿达玛推测，俄军无人机已所剩无几，正在补充库存。我们趁着短暂的平衡，叫来一辆卡车，准备撤往安全地带。在与阿达玛小队并肩作战的20小时里，他们发射了12架自杀式无人机，至少击毙1名俄军，可能更多。一天1人的击杀看似微小，但这种节奏被前线无数无人机部队重复时，战局已悄然改变。也就是像阿达玛这样的小组啊，有无数个就在前线，对吧？阿达玛小组这一次出击20个小时，击杀几个人，看似多，但是无数个小组汇集，然后长年累月，就是怪不得俄军伤亡那么严重。而在无人机战争中，这仅算是表现良好，也就是阿达玛小组今天的表现仅是良好。乌克兰无人机部队仅占总兵力的2%，却造成了俄军大部分伤亡。卡车通过电台通知，还有1分钟到达，玩笑声戛然而止。尽管攻击已减弱，但我们知道俄军可能在过去20小时一直在锁定我们的位置。阿达玛再次叮嘱，车一到立刻上车，你的包我们来拿，也就是以最快的速度上车。然后皮卡在掩体外猛停，几秒后我们全部上车，疾驰而出，司机急转弯，车身几乎腾空，车灯未开，前路漆黑，我们冲向一座桥，战区进出的咽喉要道。突然阿达玛的无人机探测器尖锐报警，捕捉到俄军飞行器的电子信号，也就是他们被俄军无人机盯上了。我们拼命地冲过桥，路边一辆冒烟的车辆残骸映入眼。几小时前的阿达玛平静地说过桥后探测器的警报逐渐消失，我们才稍稍松口气。10分钟后，车停在一栋看似废弃的破损建筑前，阿达玛解开挂锁，拉开锁链，推门而入，6台3D 打印机嗡嗡作响，正在逐层打印无人机零件。四周墙边堆放着数千架未组装的自杀式无人机，只待装上匹配次日目标的弹头。你看看啊，他们无人机小组不出击的时候就在这造无人机，对吧？这3D 打印机在这狂造，出任务的时候他们就带上这些无人机，你说这叫什么事？作者最后跟这个特种小部队就道别了，然后作者把自己的一枚飞行勋章一个是金色飞行员徽章，跟这个阿达玛换了一个34旅的一个徽章，就是一只螃蟹。然后阿达玛还给了他一个从这个瓦格纳雇佣兵身上撕下来的一枚黑色的臂章。这个作者最后说他说这枚黑色的臂章因为
这个臂章当时缴获的时候，那个瓦格纳士兵啊，全身都在燃烧，所以那个臂章有一块已经被烧熔了。作者就说了啊，这半块烧毁的臂章最接近现代战争的真相，一个残酷的死者的臂章如同筹码般交换，士兵的生命被折算积分。无人机战争看似冷漠抽象，实则不然。与炮兵不同，无人机操控员锁定的是一个个具体的人，有时甚至在攻击前能看到他们脸上的恐惧。这种杀戮方式直接而高效，残酷又亲密，这是一场或许永无止境的游戏。所以说无人机啊，已经完全改变了战场的这个生态。过去打仗对吧，双方有这个叫近壕战，就是双方都有战壕，完了之后靠大炮去覆盖，搞出一片这个大炮覆盖的区域，然后双方对吧，在战壕里面，然后靠渗透。现在无人机对吧，完全可以在空中啊隔离一个几公里宽的这么一个无人区，就是任何东西都可能遭到它的轰炸。无人机是24小时在天上监视，而且无数个无人机小组呢，这也是为什么俄军啊进攻这个红军村呢，打了2年都打不下来，恐怕主要原因。那么乌军的总司令说啊，他说自今年年初至今，俄军损失已接近30万人，自战争爆发至今则超过了100万人。他说我们每天每夜都在狠狠打击敌人，每一个被清除的占领者都是乌克兰迈向真正和平与安全的一步。说感谢我们的军人、国防者们专业精神，斗争还在继续，荣耀属于乌克兰。战争研究所则宣称，今年前4个月，俄军占领每平方千米啊乌克兰土地而付出的伤亡达到了开战以来的峰值。原因在于俄军现在已不像之前那样拥有足够的装甲车辆，不得不更多依靠步兵。脆弱的步兵面对各类爆炸物极易发生伤亡。通过一个美国的退役的海军飞行员，他实际参与了这个乌军前线的执行任务，对吧？他整个的全程跟踪，亲身参与，咱们就看到这个双方无人机战斗的残酷啊。这个有媒体报道说乌克兰将从美国接收超过33000套人工智能攻击无人套件，该技术可使无人机形成集群。到2025年底这个美国的军火公司计划根据与五角大楼签订的合同，向乌克兰提供33000套攻击无人机套件。这项技术可以将一组无人机变成一支能够超负荷敌方防御的协调力量。乌克兰公司也在利用独特的战斗数据，积极测试类似的解决方案，也就是无人机一架一架的攻击很有可能变成无人机机群的这种连续不断的攻击。刚才这个阿达玛他协调 B 组对吧？先去把那个无人机防护网炸开，然后他在第2架飞机再通过那个洞再飞进屋子里面爆炸。那这个以后恐怕就是由程序来操作，不需要有2个飞手来操作，对吧？人工智能。所以说随着技术的先进这个战场会越来越更加双方对一切认为有人的或者有活物的都要炸，绝不放。关键是这个乌军内部它要竞争各个小组之间，对吧？你今天出去你不能颗粒无收你不能真的成空军。我们再看看外交以及国际援助这个乌克兰总统办公室副主任叫帕利萨表示他说乌克兰目前拥有能够击落俄罗斯喷气式沙赫德无人机的拦截无人机。他指出乌克兰正在构建一套分层无人机防御系统，以适应飞行高度和各种条件。敌人在进化，我们也别无选择，只能进化。所以双方魔高一尺道高一尺。所以要论这个无人机技术哪家强，恐怕真的是乌克兰已经遥遥领先了。根据欧洲媒体报道他说乌克兰的电子战正日益干扰俄罗斯的叫无敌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该导弹曾是俄的优势，但如今其高速飞行使其易受干扰，这迫使莫斯科斥资15亿美元用于对抗措施，但至今仍未见效。什么意思也就是乌克兰电子战可以让这个俄罗斯的超高音速导弹匕首偏离目标，不知道到哪儿去了。法国《世界报》报道他说在波兰发生俄罗斯无人机事件后欧洲各国越来越意识到有必要调整防御战略。报道称该设想是要在俄方目标抵达欧洲边境之前，就在乌克兰领空将其拦截，同时保护乌克兰民众。这一思路正契合乌克兰提出的天空之盾倡议，其核心是击落乌克兰领空中的俄方导弹和无人机。《世界报》报道，执行这一任务，乌方约120架飞机就足够了。同时报道称，这样的行动不能视为对俄罗斯的侵略行为，因为国际人道保护、核安全以及民航领域的相关公约完全可以为其提供正当性。文章
指出啊，保护乌克兰西部地区不仅能让乌克兰武装部队集中精力在东部前线作战，还能帮助强化国家经济和安全，提升民众并推动乌克兰国防工业的增长。在该报看来，这类行动还有助于让俄罗斯更倾向于参与停火谈判。这个所谓的天空之盾啊，就是咱们前几天就说了，对吧？这个北约啊，不要在那儿唯唯诺诺，对吧？就要趁这个机会赶紧在乌克兰西部啊，要设立禁飞区。这完全是合情合理的吧？击落一切禁飞区的这个飞行物。那现在这个欧洲的官员啊，已经有这个倡议了，对吧？人家朝鲜司令官说派人就派人，到了库尔斯克，对吧？都打完了，这撤了，还要派人。你说这个欧洲，对吧？北约派几架飞机在这个乌克兰上空，而且靠乌克兰西边不敢，确实啊，这个有点懦弱。根据彭博社报道啊，说9月16号啊，说美国已决定减少对俄罗斯核燃料的依赖。美国能源部长考特透露了美国准备放弃俄罗斯油的计划。在国际原子能机构年度大会上表示，目前不可能完全放弃，但美国正在接近这一步。说来说去就是对吧？美国、欧盟还在跟俄罗斯做生意，你在跟俄罗斯做生意，完了你又指责2个印度，这个确实就有点站不住脚。欧盟和美国，对吧？你先跟俄罗斯断了，这个时候你再去要求2个亿，对吧？不要跟俄罗斯做生意，等到停火，对吧？战打完了再说，这个还合情合理。你自己还在跟他做生意，对吧？还在买他的油燃，对吧？欧洲还在买俄罗斯的石油、天然气，还在给俄罗斯出口那些日用品、工业品，对吧？还在通过什么中亚那些国家对俄罗斯进行贸易。我看这个泽连斯基啊，最近好像也不再提这个加强制裁了。他前一阵子，对吧？年初天天喊着就是要对俄罗斯，对吧？加大制裁力度。现在不怎么喊了，他也喊，对吧？也希望国际社会制裁俄罗斯。但是我看这泽连斯基不指望，他现在找到方式，就是炸俄罗斯的炼油厂、储油设施、码头、煤气管道，对吧？油气管道，这个比制裁好得多，直接高效，不求人。所以在这个乌克兰，对吧？坚持不懈的轰炸之下，这俄罗斯的这个大量的炼油厂被炸，俄罗斯的炼油能力大幅度下降。所以在俄罗斯国内啊，汽油危机日益恶化，很多地区啊越来越缺油，有的整个城市都没有油供应，即便有油供应的地方，也很多地方开始限量了，凭票，对吧？甚至凭券来买。媒体报道啊，说普京啊1个月内第2次召集负责预算的俄罗斯官员开会，并告知他们正在制定的预算。说明什么？俄罗斯的预算要调整，亏空太大，石油、天然气出口，对吧？外汇都没有达到目标，没有完成任务。但是前线，对吧？又吃紧，缺钱，国内又缺油。如果情况再严重一点啊，那前线的坦克、装甲车，对吧？自行火炮只能成为一堆废铁。美国共和党国会议员对俄罗斯越来越失去耐心，而且对特朗普在乌克兰问题上也越来越失去耐心。参议员汤姆·蒂利斯说啊，俄罗斯现在正在玩弄。参议员乔尼·恩斯特说啊，我认为现在是时候对俄罗斯采取制裁措施了。普京现在正在跟特朗普较劲。国会议员培根呢说，特朗普在俄罗斯问题上表现软弱，他在伊朗问题上表现很好，但在俄罗斯问题上表现很糟糕。我看这个美国的众议院议长约翰逊，对吧？已经在喊话了，说众议院已经准备好了通过法案要制裁俄罗斯。现在就等这个特朗普啊表态，就看特朗普敢不敢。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感谢大家。如果喜欢我的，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谢谢大家。